在平常睡眠的时候，另一半的打呼声音有没有带给你特别的困扰呢？如果你或你的伴侣有大声打呼，或者看到有呼吸中止的状况，可能就需要做进一步的治疗咯。那请问治疗的疗程会是什么？通常会先做睡眠检查，确定有没有呼吸中止，那判定严重程度，确定打呼或呼吸中止的地方在哪里，那才会讨论接下来的治疗方向是朝哪个方向去解决。如果要解决打呼或者是呼吸中止，我们这边提供的是止鼾牙套、止鼾雷射跟手术的部分。但是请问手术是怎么进行？手术怎么进行，就看我们睡眠内视镜评估，大概是哪个地方造成别人打呼或呼吸中止的地方。关于上呼需要手术，诊所大部分都选微创的治疗。那鼻子、鼻中隔跟下鼻夹都是可以用微创的治疗去解决。那如果是软腭、悬空垂、扁桃腺微创的也可以。如果经过适当的处理，基本上要解决打呼的成功率蛮高的，可以让你或你的伴侣能够轻松的睡一夜好觉。大家好，我是多利诊所耳鼻喉科陈博业医师。如果大家有关于睡眠、打呼或呼吸中止的问题，随时可以来找我哦。